真爽，这太好了，感觉。你坐这边吧，这风迎着吹，你这头发还能往后走，要不挡脸了。谢谢你哟。哎，你看这么一吹，头发就能飘起来了。哎，这有一个卡，婚后坦白局。OK。如果我提离婚，你会挽留吗？我不会。因为我觉得一段婚姻如果真的走到有一方要提出离婚了，那一定就是不爱了吧，或者是让对方感觉到很累了，那这种挽留有什么意义呢？你呢？那我一定会啊。我肯定得会啊。如果我提的话他不会，他是因为爱我，那他提的话我一定会，也是因为爱他呀。这怎么能问这种问题呢？呸呸呸呸呸呸。婚姻比你想象中好的地方是什么？困难的地方又是什么？我觉得婚姻给我带来的，这不是说好听的，都是好的，没有困难的，我还挺享受婚姻的。对，我们俩有聊过，前一段时间就有聊过，就是在衡量家庭和工作之间的一个困难。对，就是说你可以出去干你想干的事情，但是是不是等孩子稍微再大一点啊，或者什么，或者现在也可以，就完全是取决于你现在此刻你的心怎么想。所以我一下就觉得说我就明朗了。太好了，棒棒。我突然想到前天吧，前天有一件事儿就超级好笑，因为我不是不太舒服嘛，我就躺在那儿，然后他就帮我递拖鞋。紧接着我闺女就给我拿水啊，拿水果，然后就有一句话就是说懒妈能养出个勤快孩子。我就属于是那种比较懒的媳妇儿和懒妈，所以我有勤快孩子和勤快老公。所以我不知道这种算不算是任性，反正他就是可以让我非常的懒。一方面是这样，那另一方面我觉得就得互补，对方多一点什么好的滋养你，然后多对方少一点什么，那你去互补他，我觉得这个才是婚姻吧。好的，你想不想当一辈子勤快老公？那太想了，我当几辈子，想当几辈子。对。